荣瑞，中国国家画院名誉院长，中国美术家协会中国画艺术委员会主任，美术观察名誉主编。这个我们讲的啊，就是说中国山水画啊，和诗的这个关系。诗的中国这个传统的这个诗词啊，可以说和我们中国山水画啊，这个有非常深厚的渊源和关系啊。但他们也有一些共同的，是一脉相承的。那么主要是一个方面体现的呢，就是在这个意境的营造这方面，是吧？诗词的意境往往也是我们山水画的意境。过去呢也是诗书画，是吧？有这么一说，是吧？那么另外一个方面呢，就是说更主要的是啊，中国山水画的一些审美和它的表现方法，其实很多方面都和中国的诗词，也是有的相通的地方。一个刚才说的是在意境的营造的方面，特别刚才也谈到的，就是说诗词中的一些艺术手法，审美的一些这种方法，是吧？比如说以简约为宗旨，重视有余味，是吧？有余味。像我们在山水画中都应该有这方面的一些思考。也谈到呢，就是说山水画与中国的这个戏剧的表演手法，它也有一些一脉相承的地方，是吧？所以说我一直有一种感觉，我们的中国的这个中国画，中国山水画啊，都应该有一个像戏剧这方面的一些可学习的地方，是吧？要有一种心态，实际上我们作画就和作戏有一些共通点，是吧？它要表现，是吧？重在表现，是吧？要演绎，是吧？
这是从画画，从写意精神这方面有这方面的追求，是吧？不要过于的老强调写实，是吧？我们要是不要把写实上升到一种演绎表演，是吧？表演，是吧？所以说，每当我们做画的时候，要应该有这么一种心态，是吧？做画既是做戏，是吧？另外一个呢，就是说，在做画的时候啊，中国画呢，特别强调是笔墨这方面的重要性。那么，在笔墨这方面呢，首先有一点呢，我就认为呢，中国人做画、写字、书法，是吧？都应该是放笔直书，放笔直书，方能敏锐地表现心个人的心性和个人的一种体悟感觉，是吧？放笔直书，放笔直书啊，当然说是有法度的，是吧？但是要重视这种书写的这种直接表达的敏锐度，是吧？所以说呢，这个曾经有一段我们中国画，中国山水画也出现了一些重视制作，用各种手段，是吧？要是曾经有一段，要是在这个茉莉加胶啊，加洗衣粉啊，加牛奶啊，是吧？或者有的用水冲啊，或者把这个宣纸把它褶皱揉了以后，是吧？打开在上面再加以这个笔墨，是吧？等等这些手段呢，我想啊，也不能说他就完全不是一无是处，是吧？只是呢，要强调，就是说中国绘画，因为它是重视笔墨，它就应该强调还是以手，因为手是最能表现我们自己心性的，它是最敏感的，并最敏锐的，是吧？用其他工具做的这个效果，可以起一定的辅助作用。我们也不说全否定它，是吧？但不能以它为主，是吧？不能以它为主，是吧？所以这个放笔直书，是吧？是我们绘画、中国画和中国书法，都有一个非常共通的一点，是吧？共同一点。所以中国画和书法的这个关系，中国山水画和中国书法的
关系，是吧？因为它非常多的共同点在哪儿呢？一个是写字，实际上也是中国人心中的一个像，是吧？字体就是像，是吧？它不是说原来就有的，是我们通过心象把它逐渐的凝聚成的，是吧？通过心象把它凝聚成多少代，不断的有所变化，就是说这个不同的这种字体和书风，是吧？但是呢，这个字体也是一种心象，是吧？它也是一种心象。所以说，我们中国的绘画，只是在这方面，它的相对的这种抽象性，有的更重一些，或者说相对的抽象，不到那么的，还有一些这个具象的一些东西，有这些差别，是吧？但是可以说呢，中国绘画实际上画心象，中国书法它也是一种心象，所以说从这方面它就有一个互相的一个勾连，是吧？在审美趣味上，是吧？在审美追求上，它都有些共同点，它都有一些共同点。所以说以书入画，我个人理解，它不完全是从书法的用笔，是吧？书法的这个结构，甚至它书法本身也是一个心象，那么转换成我们中国绘画，也是在说意象，它中间都是那种艺术手法上，艺术审美上，它有共同点。所以说，这是中国绘画和这个书法这种千丝万缕的一种联系，是吧？当然说，一个方面呢，是通过笔墨上的联系，是吧？因为书法在中国的这个书法的字体上，它以线为主，是吧？所以说，多少这个年形成的这个书风、书法、书体，是吧？这多样性，是吧？审美的这种多样性，它非常细腻，非常丰富，是吧？那么就是说，在我们的山水画中，我们的线条是在审美和它有很多共同点。那么这里边也可以说，我们的绘画，我们的山水画，在除了表现具体的一些风光、风景和对
是吧？感受之外，啊，那么它促进的就笔墨本身也有它独立的审美的价值，独立的审美价值，就是说看一张画，是吧？除了我们在欣赏它所营造的整体的境界，另外它所描写的具体的内容之外，它的笔墨当然是为这个内容和形式服务的，但是呢，笔墨本身也具备有它独立的审美价值，啊，甚至有的时候，这个审美价值在一定程度都超越了它所描写的对象的这个审美追求，是吧？审美追求啊，这一点是也是我觉得是中国山水画一个特征吧，是吧？所以说我们要重视笔墨，就在这儿。这个笔墨不但说具体的传情达意，是吧？具体的描摹对象服务，它是要对这个服务的，是吧？我用我们的不同春法表现了不同的这个石头的质地，是吧？不同的山石的形态，同时这个线条，因为它源于书法，是吧？源于我们的线条的艺术的本身的这种追求，所以说它也营造出了这种形式上、线条上、笔墨上本身的美，本身的美。另外一个呢，就是前面我们也就谈到过，是吧？因为我们下边呢就开始要逐渐的转移到这个对中国山水画的这个一些技法的这种阐释和这个示范上。独特的这个造型观念，也可以说是一种造像观念，是吧？造像啊，心象，是吧？造型，我觉得造型还有点形而上。
吧？朝下，象已经加上了我们的一种心意，我们的一种认识，是吧？所以它的一个主要的一个特点呢，它是不再在线自然，是吧？而是内隐心象，心象的形成，它就是源于诸多的因素。这个因素呢，它有自然的、文化的、观念的，还有我们人的对事情的体悟的，我们每个人自我的心性的，是吧？这就是形成了我们中国人、中国的这种绘画，在这个宇宙观、人生观、自然观，是吧？独特的一种视角，是吧？独特一种思维方法，是吧？所以说在这个造型这方面，前面您也谈到，是吧？这个对这个阴阳的这种在中国绘画，甚至它从它由道进记，由记进道，是吧？这种转换关系，是吧？它所起的这个作用，咱们当这个阴阳观所形成的这种无极生太极，是吧？太极生两仪，两仪又生四方，是吧？四方生八卦，就是说这种对中国的这种一种宇宙观、自然观的这么一种认识，是吧？所以说呢，我们的绘画中，使我们中国人的绘画就产生了一些独特的时空观念，时空观念。我们中国人有在这个造型上，是吧？绘画上就落实在我们绘画上，我们的这种营造的房思维，是吧？和西洋画还不是太一样，是。当然说，平时我们也谈到，是吧？比如说，西洋的这种，它因为是从古典主义以来，一直是以这种所谓带有科学性的，是吧？它是一种对自然的一种分析性的，是吧？喜欢搞焦点透视，是吧？要呈现出这个三维的，是吧？这种空间啊，另外一个呢，他这个重视这个自然界中的光影的转化，是吧？等等。那么我们中国山水画有我们的时空观念，我们的那个时空观念不一
德彪举个例子，是吧？上学的时候，这个出去写生，写生之后，请先生过目，是吧？点评。我记得当时柯展先生，看我的一个写生，他当时就说：“他说，农瑞啊，你的这个远山没有远意。”没有远意，啊，因为我觉得素描都能画的不挺好，空间虚实什么都画的不错，是吧？那么在山水画这么寥寥几笔。所谓这个远，我感觉画挺远的，远山是吧？但是先生说你有远山，但是无远意，没有远意。这个意，他就说你不是说现在用科学的办法。说这个山要画3公里远，我还是画5公里远，是吧？我画一个距离是画多远？我们画西洋画，往往是比较重视这方面，是吧？大概的要说，这一个透视过去，我要把那个山像呈现出大概是在，10公里左右的山的感觉，是吧？他要把这种描绘出来，是吧？你可以让看画的人也感觉到。但是呢，中国人的这些时空观念它不一样。先生的意思就是说，你不是让你实际的要画出多远，你要有远的味道。这个远的味道呢，是要通过用笔的味道把它。透露出来，把这种信息、这种气息透露出来，它才有远意，是吧？那么这种观念就，我觉得就和从时空的观念上不一样，是吧？比如说，我们画一个长卷。是吧？我们长卷，我们可以从春夏秋冬来画不同时节的我们的山川，是吧？形式。那么这个时间，它就可以把不同的时间段融在同一个画幅。另外一个，我们中国山水画，是吧？它有三元法，啊，它不画焦点透视。如果说你一个地方画了焦点透视，那么处处就要画焦点透视。所以说，我们有些
写生的时候，往往有时候坐在一个村庄，一栋非常好的一个村庄的一个建筑下的，如果这种建筑你过于的把它的透视画得太具体了，那么你的房子就要大于山，你要按透视法则，山就变矮下去了，是吧？我们的施工观不一样，是吧？我们前面也说了，一个是要想象我们人比山大，是吧？我们可以同时看到山的下半部，我们同时也可以看到山的上半部，我们同时甚至可以表现山前，还可以画到山后，是吧？那么这就是中国人独特的这种施工观念，是吧？它就是从中国的这种原有的这种宇宙观、自然观逐渐生发出来的，逐渐生发出来的，对吧？生发出来，独特的施工观念又形成了对形、对体、对态、对势。方位有分阴阳，对方位是吧？对有无，对多少，对方圆，对疏密，对黑白，对虚实，可以说林林总总非常繁复的，派生出非常多的。是吧？这些，可以一对一对的矛盾体，然后呢，又在画面上把这些矛盾有机的把它和谐的处理了，是吧？所以说这些方面，我们在这些。有独特的一些思维方法和独特的一些观念，这些也往往对我们中国画是极具影响，极具影响，是吧？极具影响。所以说，在它这形成了中国。山水画技法上的法式和符号，是吧？这方面，下边我们逐渐要讲到这一方面，是吧？所以说，前面林先生说了，中国画的一些这种从当代的这种比较从这个宏观那个角度，是吧？从这个他的一些观念的一些角度，来对中国画的一些体悟和认识，是吧？确实呢，中国山水画呢，其艺术功能上我们也谈过了，我们说它有一定的带有一定的普世性，是吧？其实中国画它是每个中国人都可以画的，是吧？每个东西，它不分说你是画家，还
画家。孟爷说过，你是专业还不是专业，这没这个概念，是吧？没有专业非专业，是吧？中国的专业画家，除了据说这个，当然说宋代有这个皇家画院，也可以把他们算说专业画家，专门来供奉，是吧？给这个皇家作画。但是真正从中国主体，是吧？中国画是为所有中国人服务的，是中国人所有的人都可以参与的，是吧？所以说，专业也好，非专业也好，是吧？这个业余也好，这都无所谓的，是吧？我们所以说一直也强调，他是中国人修习治平，而游艺的重要的门径之一，是吧？他入这个门的一种手段，是吧？入人手段，而非专业画家和业余画家的这种分别，是吧？所有来说，总的来说是关注其文化的精神，必然是重大人生、重整体，是吧？大人生的意义是将个性自由放在整体的大人生的意义上去考量，是吧？这前面也说过，是吧？所以说，整体人生的人文进步，中闪现的个体性格的明光，整个我们中国文化、中国绘画、中国山水画，应该是这么一个心态，啊，就是说我们每个艺术家也好，我们每个个人也好，你的这个个性的这种上面的这个明光，应该放到什么地方去闪烁呢？是在整个人生的人文进步中。这个人生是大人生，不是一个人的人生，是一种生命的延续的人生，是吧？应该放在这种大的这种人生的这方面的一种人文进步中，去展现出我们个人的、个体的这种性格的明光，是吧？所以这门艺术是促进人的文化自觉的一门艺术。这个中国绘画、中国山水画，它这个入门的门径呢，这个门槛呢，所以它就非常低，是吧？一本《戒指缘》就能够引你入这个七堂奥，是吧？
不是说非得我们要上大学，是吧？我们还现在，我觉得这方面，我要上研究生，研究生还不够，要上博士生，是吧？等等。其实作为一种人生艺术来说，它不见得非得要从这方面去入手，是吧？所以说相对来说它的这个准入门槛是很低的，但是因为它有其丰富的内涵，是吧？所以说中国画，是吧？又可以植入如来境，是吧？它是可以立地成佛的，是吧？包括我们中国书法，是吧？它都具有这么高的一种文化价值，啊，文化价值，这是一种文化生态，是吧？你看书法，我们也是这样，是吧？作为书法，中国特有的、独有的这么书法艺术，是吧？不是书法的时候，它是一种书写传情达意的工具，是吧？它是普世的，所有人都可以和你虽然认得字，但是呢，所有认得字的人，你都可以把你的写字传情达意的工具转换成艺术，你把它转换成书法，对吧？并且还可以写到书圣，是吧？这么高的，所以说，在中国的传统的这种文化现象中啊，没有专业这个概念。王羲之也不是专业的，颜真卿也不是专业的，是吧？他们没有工作化，还挺忙，是吧？因为颜真卿还要忙打仗，是吧？最后了还被奸臣所害，是吧？所以说，诗人也不是专业的，他也不是什么中国诗史研究院，说我是硕士、博士，是吧？我是这个研究院，不是，是吧？各忙各的。杜工部，是吧？可能相当于现在一个不大的干部，我估计感觉是那种感觉，杜工部嘛，是吧？你像其他的，或做过司马，或做过什么这个刺史等等，是吧？都挺忙，是吧？都挺忙，是吧？关键是在这方面，他没有深厚的中国文化修养，中国文化修养，是吧？
所以说，邮寄进到，是吧？寄法、礼法，它的规律性、条理性、简易性、符号性、表现性、文化的共识性，是吧？就使我们这门艺术它便于传播，便于传播，啊。过去呀，啊，这个我有一个感觉，就是说这些年通过写生。走了很多地方，比如说我们山西，是吧？山西这个地方地面文物特别丰富，文革时候就去过山西，过去那山西那小戏台啊，每个村子都有，村口就有小戏台，河边就有小戏台，三天两头要演小戏，是吧？演小戏，老百姓的那种道德的这种建构，包括都上大部分都是从这个戏出来出的，是吧？都是从戏出来，是吧？那么同时你看到皖南也好，甚至到一些偏远更偏远的一些地方，很多地方村庄还保留着什么状元及第，是吧？哪怕是什么秀才什么什么，是吧？这些就说明这么偏远的地方，他都出过秀才。是吧？他都出过这个状元，出过举人，出过进士，是吧？他这种文化的传播的一种自觉性，自觉性，我什么的自觉性，是吧？所以我想，其实我们中国画也具有这个。功能，是吧？早些年，其实我碰见过很多工作在一般岗位上，啊，然后我们就说去写生，有时候江边上一个小村子里，是吧？一个小学老师。或者说一个什么地方的职员，但是写的时候好字，甚至有的还会作诗，是吧？有的还会画几笔山水画，是吧？他画的好坏不所谓，那关键是它是一种这种文化的这么一种传播传承，是吧？这么一种文化的一种自觉性，一种文化自觉性，是吧？它没有功利性，没有功利性，就好像我们年轻的时候那有很多地方，是吧？
好吹笛子，有些人就好拿二胡，是吧？那种非常还不错，吹的也挺不错。他起码做的是自娱自乐，是吧？如果说有点活动，再参加什么工会了、五一了、节日了、表演等等，他感觉那种文化秩序，是吧？有一种文化秩序，有一个自对美的这种自觉的一种追求，是吧？现在的先问，是吧？学这个今后有能出来能挣多少钱，是吧？现在说当演员挣钱，能当明星，哗，那个电视剧那儿的拍，电视剧戏剧，是吧？几百个剧里边挑一个，是吧？唱京戏的现在不行了，他们有那个京剧团的那个就说，是吧？我们那现在想招20多个学员，是吧？到现在了，还一都过去快一年了，招不齐。没人报名，是吧？因为他出来以后没有挣钱的这个途径，是吧？没有挣钱途径，那京剧院也卖不出票去，现在，是吧？等等，是吧？所以说呢，如果说我们把我们的这个艺术，是吧？把它的那个价值的取向转换了，是吧？那它和原有的它的这个艺术形态，它就矛盾了，是吧？现在就很多方面就是处在我们的价值取向和我们的原有的艺术形态，是吧？他的审美形态，他的这个艺术的价值形态，他们没有一个重叠性，相对来说有的时候是抵触的，有些是矛盾的。所以说呢，在这方面，我们的艺术就缺失了一个标准，是吧？这个标准就很难建构起来。标准的缺失，艺术的发展就受到了这种很大的干扰，是吧？总之呢，就是说中国山水画源于中国以上的种种的和中国文化精神相关的各个方面的理念，而形成了独立的艺术审美的形态、价值取向和艺术功能。表现形式和品评标准，是吧？山水文化
最美丽的民族文化形态，是吧？是我们中国可以说除了诗歌，是吧？我觉得我们中国山水画是非常美丽的一种民族文化形态，是中国人品格灵性的结晶，既有雄浑浩瀚的文化精神，又有博大融通的哲思理念，是吧？是中国人生命成长的映照，希望我们大家能热爱它，是吧？希望我们能够喜欢它，使其发扬光大，是吧？我现在前面呢，就是说，对我对山水画的一些从一些这种感觉、一些认识和大家做一个交流，是吧？希望我们的同学们呢，在这个对这方面呢，有所思考，是吧？因为在一个艺术的这个方面啊，我觉得是认识是非常重要的。对一个是艺术的认识，是吧？你认识越高，认识越清，越是越清晰，我们所走的路就越便捷，是吧？否则的话，就要容易走弯路。也不客气的说，有些艺术家一生甚至都没把一个艺术的方面的一些核心的一些理念问题搞清楚，是吧？我觉得在某种程度上说，是让人感觉非常惋惜的，啊！谢谢大家，啊！